社区营造、城乡发展、城市行销、交通规划、社会公平、民主参与、公共的事、你我的事。欢迎收听《公事好好说》，公司好好共，公司呵呵共。本节目由高雄广播电台与国立中山大学公共事务管理研究所合作直播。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公事好好说，我是今天的节目主持人，中山大学公共事务管理研究所所长彭彦文。好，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谈的这个主题哦，是这个月6月1号刚开始这个实施的新的一个法令，好，就是跟踪骚扰法，跟踪骚扰防治法。好，那这个法令其实很多人可能都知道有一些跟踪骚扰这类的行为，但是以前可能觉得这个还是可以找警方处理呀，为什么还需要另外另一个法？好，那现在其实已经有所谓的性骚三法，就是说性别工作平等法、性别平等教育法，还有性骚扰防治法。其实对于性骚扰的这个防治，感觉法令也已经很充裕了啊、哦，那为什么还需要跟踪骚扰法嘞？好，我们今天就来带大家好好的了解这个法的这个立法的这个缘起哈、哦，还有它的重点，以及如果你真的遇到跟踪骚扰的这样的一个困扰的时候，你可以怎么处理？好，那我们今天邀请的两位来宾，好，我们今天就只有两位来宾，好，虽然人数少，但是这样可以谈得更深入哈。首先第一位是跟我们线上连线的哈，是这个跟骚法很重要的一个推动的幕后的英雄哈，妇女救援基金会的执行长杜英秋，英秋，主持人好，大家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谢谢哈。然后另外一位在我们现场的是我们高雄市妇女薪资协会的理事长杜海荣理事长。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好，哎，好，那海荣也是律师哈，那这个高雄妇女薪资这个在我们高雄在地其实也陆续也一直都持续的提供一些这个法律的免费的律师的服务哈。哎，海荣要不要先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服务？是我们高雄妇女薪资呢长期在高雄耕耘，那么我们也在每周四的下午2点到4点这个时段，我们都有提供免费的法律咨询，那欢迎各位听众来电预约。就查网络上就可以知道电话55002，我有背起来。好，55002哈，就是其实如果需要律师的咨询，其实很难得是免费的，而且是任何法律问题都可以问嘛哈。是，所以包括今天的这个跟踪骚扰法哈，当然没问题。听到我们讲完，还有什么觉得到底我要怎么做？下一步的话，也可以直接就预约这样的一个法律咨询哈。是，好，那我们一开始哦，就想要来先这个请教英秋哈，因为其实妇援会还有这个其他几个妇女团体哈，在之前其实是推动这个法整个让它通过很重要的一个主要的这个发动者哈，所以是不是请英秋跟我们讲一下，我们是在什么样的理由原因下面要推跟踪骚扰法的？好，那各位听众还有主持人哈，还有杜秘书长哈，那我先跟各位介绍哈，其实在2014年，大概是103年的时候，那时候其实现代妇女基金会其实他们就有发现蛮多的案例哈，目前是无法可管。那这些的案例通常是女性的被害人为主哈，然后她遭受到跟踪骚扰，有些是可能是亲密关系哈，那有可能是莫名的一些网友或者是可能莫名的因为你被看不顺眼或莫名的被跟踪骚扰，可是目前的法律是完全没有办法去做一些管理，就是去协助的哈。那所以他们那时候去就现代跟一些专家学者还有防暴联盟，他们就有成立一个跟踪骚扰防治法的一些草案哈。那后来我们才发现现代以外还有后来像妇女救援基金会、立新基金会、妇女薪资基金会，我们发现我们的服务的个案里面其实蛮多也是有这样，那曾经有协助个案去报警，包含有涉及到校园那个教育，就是性别平等教育法的哈、那包含性骚扰跟那个校园平等教育法吧哈、然后也不能
试用，那我们才发现哦，这个其实这样跟踪骚扰的案件其实还蛮普遍的哦。可是如果他本身不是家庭暴力，属于家庭暴力的话，根本就当然是求助无援哈。那你怎么去制止对方叫他不要跟踪骚扰？因为没有法院的一些依据，那被害人很害怕的是说，他去报警之后，或是提了诉讼之后，对方再继续对他跟踪骚扰哈，他也没有办法去阻止，所以也认为是说这样的方式就类似家庭暴力防治法里面有一个那个保护令的制度的设计，哎，所以才想说，既然这些法院都没有办法的情况之下，除了家庭暴力防治法里面的被害人以外，其他通通没有这样的设计，也没有要求要及时的制止他不可以再靠近啊，跟踪骚扰。那最好方式就是有一个叫跟踪骚扰防治法。那跟踪骚扰防治法其实很早之前在加州就第一例的跟踪骚扰防治法的，美国加州。对对对，好。那之后像那个是什么样的情况呢？我记得那时候好像就是在那大概是美国加州在1989年的时候有发生那女演员遭到疯狂追求2年的粉丝的杀害。那年又有4起妇女受到前亲密伴侣纠缠杀害，好，所以他们才制定了那个世界上第一部的跟追法，跟踪法，就是跟踪骚扰法案部分。那所以他那时候把纠缠的行为分为一般性的强迫症，一个色情狂，一个是恋爱强迫型的那种类型。那到了1999年的时候，其实日本也发生了统川的事件，就一位女大学生被前男友纠缠并杀害这样子，然后所以他们隔年也通过那个缠绕行为规制法也有。那我们台湾也是有嘛，对不对？对，那台湾其实在去年我想大家最清楚嘛，包含那台南的长荣女学生的被跟踪骚扰嘛，哈，长荣女学生这个算跟踪骚扰吗？对啊，她不是临时起意的，很多，而且她好像去跟踪骚扰，她有锁定，她是不特定，可是她之前在那一条路上其实已经观察很久了。哦，这样，所以不特定的对象这样也可以算吗？对，哦，她也是类似骚扰，而且好像一两次吧。那她那个加害人是，我记得长荣那个案件是前面几个，其实他跟踪骚扰好几个的。对对，是不同的对象。那到长荣那个是他才是想说随便找一个，然后后来就被他杀害。好，所以那很多台湾重大的杀害案件里面，我们知道很多在研究里面都有一个前面叫做跟踪。所以那时候我们妇女团体提出来的时候，都会跟就在游说的时候，是很多重大犯罪之前几乎都会有跟踪的行为。对，好，这个杜理事长，那个海荣，今天刚好两位来宾都姓杜。海荣理事长有没有要补充说，像刚刚台湾的一些案件？对，其实我们跟踪骚扰防治法哈，它在最应该是说在它通过哈，其实是我认为啦哈，影响最大的案件哈，应该是这个屏东的这个跟骚，然后后来就我所知道哈，就是说他就是很爱慕哈这个通讯行的女店员嘛，然后他就是制造一个假车祸，然后就是把他撞伤了之后，然后就把他带去一个地方，然后没有去，然后我所知道就是说他就是其实他在车祸之后，他其实伤势就已经非常的严重，如果没有送医的话，就是会死亡的一个状况啦。那所以这个案例呢，其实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影响力。那当然，像英秋刚说到的，就是长荣大学，虽然他比较有一点不是
可能未必跟我们现在的现行法的这个跟骚哈，就是哈完全的能够合制哈，但是呢，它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造成我们哈或这个法会通过的一个哈蛮重要的一个案例，所以其实都是有很大的影响，然后这部法律才会通过的，也凸显这一部法律它的重要性了。是。所以像这样的跟骚法，它跟原本的性，我们知道，其实你碰到过度追求啊，或者碰到性骚扰的人啊，你其实甚至性霸凌的人，你其实现在都有性骚扰防治法可以去就是说去提告或者是去申诉嘛，是。那但是跟骚法跟他们的最大的差别啊，我已经有这个法，为什么还要跟骚法？是就其实跟骚法它最大的意义是在于，就是说，虽然我们原本在性骚扰的案件，其实性骚扰这个案它的那个定义在我们原本的三个法律里面性骚扰防治法、性别平等教育法还有性别工作平等法这三个法令里面呢，其实呢就已经涵涉的很广了。那我们跟骚的案件呢，其实它有一些要件。好，所以也就是说，其实跟骚的案件，它是把这个骚扰性骚扰的这个原本的案例里面，那比较对人身安全有危害的那我们呢把它定了几种类型，然后认为说那如果他有反复或者是这个不止一次的这样的行为持续这样的一个情形的状况的时候，那我们应该呢要给他保护，以免呢他后面产生就是更大的危害。那其实它最重要的意义就是在于说，政府能够在这个时候就可以介入了，也就是说他还没有在这个危害真的发生之前，那我们就可以用报警，然后警方呢他就核发这个书面告诫。好，那书面告诫他还是又再犯，好，那我们就可以申请保护令。好，那另外呢，这部法典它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他把这个跟踪骚扰他是认为说是一个刑事犯罪。好，所以刑事犯罪的话，如果他有这个重大情节重大然后那个犯罪嫌疑重大，然后有反复实施之余的话，他甚至还可以做一个预防性的羁押。所以其实是这个保护的程序，对被害人保护的程序是这一部法典最重要的一个意义。对，所以这个以前的性骚扰的这个，如果你要去申诉那开始这个学校可能立刻要受理通报是没错，可是他可能要三个月内做一个调查，然后再结案。所以这个如果你持续在这当中虽然其实学校啊，或者是可能是一些职场企业他还是会去警告这个行为人加害人不能继续骚扰或什么的，可是没有一个强制性，他就算去了也好像也无所谓。好，那有跟骚法之后的一个最大不同就是说是警方是介入的，是好，这个立刻报案之后可能立刻可以有一个行动嘛，是好，那而且这个刚刚有提到，我们待会稍后也会再多一些再讲这种保护令的部分嘛，是就是可能违反的话其实是一个刑事的这个刑事的罪的违反保护令罪是蛮严重的。对，好，那我想这个应该是很重要的精神哈，但现在的这个报案的案例是不是也都是就是说比较是符合我知道之前在讨论的时候就是说跟骚大部分可能是发生在追求这个追求的行为是不是然后妇女团体其实也对于说是不是跟骚要限制于这种只是跟性或性别有关的这种追求或者是侮辱但是跟性别有关的这种行为。我知道这个英秋当初妇女团体其实是希望不要限制于性和性别的行为嘛， 对不对？对。那你可不可以讲一下为什么妇女团体反而会觉得不应该只限于性与性别的行为呢？应该是说我们刚刚主持人讲说现在有很多法令嘛，包含性平三法，对，部分是可以使用。可是有一部分，那是有性跟性别这一部分没有错的哈。那可是如果是说有些案件它是没有涉及到性及性别，譬如说我刚刚讲，今天就有一个人就看你不爽，那他就是想要跟踪骚扰你，
嗯，哎，或是他可能住在我们说二邻居好了，嗯，好、哦，他就三不五时就来弄你，然后就不断给你用很大的说或一些侮辱啊、恐吓之类，就是让你会害怕之类的话，其实这就没有性，就没有适用到性跟性别，或有些可能那个讨债，嗯，讨债的这个很多。对，哎，那像我之前还接到一个案子是，就是乡下，他说那个二邻居严重到，就三不五时会用那个烟熏稻草熏他们家，嗯嗯，哎，很骚扰就骚扰他们，然后就希望他能够搬走，嗯嗯，好，那像这些可能是没有涉及到性跟性别的一些的因素的时候，好，那可能对一些这些被害人而言，他就。没有办法去适用，那警方是说如果没办法适用一样可以用社会秩序恢复法来做一些处理啦，那很大的差异就是没有办法申请保护令这一块、嗯、那我再补充一下跟踪骚扰防治法它主管单位是警政署，警政署警政署、嗯、所以大家知道这就属于犯罪行为、嗯、所以很定义它是一个犯罪行为，只是性平三法不是、嗯、它主要是属于行政法的部分，哎，那有可能他主管单位有可能卫福部，有可能是教育部或劳委会这边劳动单位，嗯，哎，那他就不是一个警政单位。那你真的要提告的部分，就只有性骚扰25条里面的那个性触摸罪部分可以。那你其他都要透过申诉。那可能大家也知道，职场的申诉跟校园的申诉其实是有限的。那除了职场跟校园之外，如果他如果晚上或是一直打那个无声的电话，或一直打电话来骚扰你的时候，因为他没有在职场里面，哎，那也没有在校园里面，那怎么办？嗯哼，好、哦，所以跟踪骚扰防治法就是要，就是他虽然他有含瓜性平三法，可是他是更广泛的行为。那我举个例子好了哈、哦嗯，就是说我之前协助的个案，他是。那个他是读那个学程班的，哦，管理学程班的，嗯哼、哦，那他就是那个有一个男同学就那个业主吧，就看得很不爽，好、哦，然后一直要去开对他身材开骚扰啊之类的，然后结果他就提出校园的性骚扰申诉，嗯，结果提出来之后，校园也没有很大一些制止，好、哦，那这个跟踪骚扰这个、骚扰者他从性骚扰转成。跟踪，甚至到他家找人到他家去泼漆，好、哦，甚至有一次还差一点掳走他的小孩，他吓死了。嗯，好、哦，他就警告他说：“你如果你再继续再申诉的话，可能下场会更惨。嗯”嗯，好、哦，那这样情况之下无法可管嘞。嗯，嘿，完全没有办法去做处理这件事情。那、嗯、因为这样子，他整个精神崩溃。嗯嗯，哎，但我有点好奇哦，但就这样的行为他是看他不爽，那这样如果可以适用于因为性与性别的这个条件吗？就是说跟骚法他不是刚刚才说要跟性与性别他先性骚扰他吗？啊，他先性骚扰他哦，所以有性骚扰的这样的部分， 对，因为他因为性骚扰而提起申诉，嗯嗯，学校的申诉流程哦、oh, 好好好 ,OK,OK。Okay, okay. 所以学校根本没有办法制止那个人的持续性的行为。嗯嗯嗯。因为那是属于行政法，你不处理也不会怎样。哦，因为他那个人不是学校的教师嘛哈、哦。学校对他没有约束力。他是学校的学生。嗯嗯。就是受害者是学校的学生。两个都是学生。哦，两个都是学生。那这样的话学校应该还是。学校理论上是可以要求啦，就是说在行政上面的做一些处置，要求对这个家行为人不要这个骚扰，可是他不听的话是没有一个办法。对对对。那现在如果有了跟骚法之后有什么不同呢？他就可以提告。嗯哼。那透过警方告诉他说，哎，你这样子不可以，不可以对他。哦，那如果在持续的时候，他就可以2年内嘛就可以去申请保护令。嗯、那也另外部分，那也可以直接提告他跟踪骚扰罪了。嗯嗯嗯，对，这个、部分是不是就是刚刚那个海荣那个理事长有提到的，就是他如果看起来有再犯之余的话，是，对，那就属于犯罪行为啦。嗯，那可能我们的性平三法比较属于犯法行为，就台湾还是还蛮现实，就是
很多人还是害怕有前科啦，嗯，哎，那还是不希望有一些犯罪行为或一些刑事的记录在里面，哎，所以有时候这种就是有一些犯罪行为的话，可以透过刑法来制止对方进一步的一些更大的一些危害，这是很大可能性，因为有内控跟外控，这就很好的外控的机制。对，所以从国外的经验，是不是在有了跟梢法之后，有效的遏止了跟梢行为呢？可以这样说吗？国外我是不知道，可是我知道越来越多国家制定这样的法令。所以他应该是还蛮有效，因为有些人就是他以为人家很喜欢，然后可是别人更不喜欢他追求。对，那可能他不知道他的行为这样是错误的。那透过这个法令就可以告诉他们是错误的。对。对，好，那跟梢法其实还有一个我觉得蛮值得一提，就是跟性骚扰不一样的是，在于它对于这个所谓这种重要关系人的保护。好，就是说它这个不是只有保护这个被你追求的对象本身哈，事实上你追求对象的可能他的室友哈，也有可能因为你的追求行为受到蛮大的骚扰嘛。好，其实我记得好像在一两年前吧，好像在日本有我们的学生，是我们学生还是反正就是留学生哈，这个因为追求，因为这个被就是说他的室友被追求，结果反而是他被杀。好，好像是这个还是中国的学生哈，所以这种情况在跟踪骚扰法里面其实就是有提到说，对，他是对于与特定人生活社会生活关系密切之人嘛哈，他也可以这个根据跟踪骚扰法来去要求这个保护，对不对？这个对，就依据第三条的第二项里面，对特定的配偶、直系血亲、同居的亲属或特定的人士的社会生活关系密切的人，可以用上面的一些方式，因为有八种方式嘛，哈，来反复或持续来违反他意愿，而且要跟性跟性别无关，好，这是无关哦，各款行为哈，而且让心身胃部足以影响日常生活或社会活动，就是跟踪骚扰行为。我不知道那个彭老师记不记得，在前几年的时候有一个双胞胎姐妹，那有一个那个人，他不是他先好像先追求妹妹吧，那后来就妹妹不喜欢他嘛，之类的，然后后来他就觉得姐姐比较漂亮，要持续追求，然后追求好几年，然后每天站岗写那个情书之类的嘛，好，那时候好像社会还蛮轰动的，那后来警方怎么处理？不知道，警方就以说，因为他曾经追求过妹妹，然后硬套家庭暴力防治法里面有约会关系，然后给他核发，就是申请，请他去申请保护令，然后很快就过。哦，所以那个时候只好应用这个，因为他们并没有正式交往嘛。除非可能有正式交往，可能有几天，有可能，可是就是前提要先构成约会关系，之后才可以。那其实他是更适合这个跟踪骚扰。所以对，现在有了跟骚法的话，那当然他这样的行为就不用去硬套这个家庭家暴法才能有保护令了嘛。好，对。对，所以这边也特别强调说，与性跟性别无关，就是说他并不是要追求你，他可能是要追求你的姐妹，或者是有一些，其实有一些父母，也因为这个加害人要追求他的女儿，结果是父母蛮遭殃的，可能到他们家去这个制造一些泼漆破坏啊等等，所以这些人现在也都可以以这种所谓的社会关系密切的人来提告嘛，哈，对对。好，那所以这个法其实是在刚刚英秋提到说，我们2013年就开始有妇女团体推动，然后差不多历经了这个七八年的这个努力哈，在去年底哈，2010年12月1号这个就是说正式公布哈，那然后6个月后这个正式实施，也就是这个月的1号，好，所以其实我想现在的那个可能蛮多的这个。学校啊，或者是这个教育机关都有，
或者是职场哈，可能都有收到开始警政署发出的这个懒人包哈，网络上其实也现在开始都可以看到这种跟踪骚扰防治法懒人包了哈。那比如说他其实就很，我在这边就看到手边就有一份哈，就是把这个跟踪骚扰的行为种类，好，这个刚刚提到法令中有提到八项，好，来做一个这个介绍哈。比如说这个第一个哈，这八项就分别是监视观察，好，监视观察就是。大家应该可以理解，就偷偷的看你呀、啊，然后这个一直盯着你，跟踪你这样，然后第二个呢是这个尾随接近，就是可能就是跟着你的行踪嘛，然后再来是这个寄送物品，这个寄送物品是我倒是比较觉得有点。这种行为多吗？哈，寄送物品是指什么样的骚扰呢？他有时候寄送，譬如说，有时候他会帮买什么东西，可能他不喜欢的，好，那譬如说，可能他的寄件人、收件人都写“敦秋收”，那有可能会就一直送花啊，送礼物，哈，这是比较我们说好看的东西，哈。那有些人有没有送排泄物？哦，嗯哼，送尸体。那个动物的尸体，好，那就告诉你说，如果你怎样怎样，你就跟这动物尸体就有那种威胁恐吓的言语，这样子哈。那我们这种，我们之前就是如果会服务一些暴力的被害人，有时候会有听到这样子，被害人会收到这些的东西哈。那还有一个是他会帮你寄送待定。譬如说敦秋待定什么东西哈，然后你收到之后你付钱。哦，还有这样子哦。对，也有这样。那他借机就是要引起你的注意哈，那让你那个生活造成一些不安，之类的。那尤其当有人收到那个什么老鼠的尸体啊，猫咪的尸体啊。那会的确会造成他非常非常大的一些恐惧。OK， 好，就寄送物品这种也是会够，就是重复的这样子做的话，也是构成性这个跟骚哈。然后冒用个资哈，第四个冒用个资的情况是跟踪骚扰。对，嘿，他有可能是冒用个资，刚刚讲的是说他可能去帮他去申请账号。好，或者是有可能是帮他去申请一些贷款。那通常这是比较那个认识的人。那我之前有个案哈，他就是冒用他去把他们就是可能交往期间的一些性爱影片或有一些裸照有没有？他就直接把他PO在那个性交易的网站。好，然后就告诉大家说，这一个人要性交易，好。那大家有需要可以打电话给他或到他家，好，那造成他的一些，就而且有些人还重复的骚扰他，然后告诉，然后造成他人身安全一些危险，好，那我那个跟他后来其实是整个精神崩溃，对，就是他把他的电话这样是任意的公布，而且还是乱写说哈，就是乱制造这个假新闻就对了哈。对，那像我现在有一个个案哈。好的，那个英秋，我们那个58分，因为要先休息一下哈。那我们还有四类跟踪骚扰行为，我们等到休息过后，大家回到公事好好说，继续介绍。走进时光隧道，踏遍每个街角，城市的璀璨。你探索 FM94.3。 有人跟我告白，我拒绝他了。从那天开始，他每天出现在我附近，还会发很多奇怪的讯息，怎么办？别担心，从民国111年6月1日起，此类跟踪骚扰行为都属于犯罪行为，被害人可提出告诉，警方也会对加害人开出书面告诫。两年内再有跟踪骚扰行为，可向法院申请保护令，违反保护令者可处3年有期徒刑，携带凶器者最高可处5年有期徒刑。以上广告由内政部警政署提供。先生，你卫生纸没带 ？No， 不用，我有自备餐具。
先生，请问要买购物袋吗？ No， 不用，我有自备环保袋了。啊，喝完可乐真畅快。No， 可乐罐要记得回收，不能乱丢哦。哦，不好意思哦。减少垃圾量，生活处处可省钱。家中汰换的电器、家具和衣物，可以转送给亲友或社福团体，让资源活化再利用。资源回收要做好，垃圾减量更环保。高雄广播电台邀您一起实践绿色生活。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建伟。登革热是一种社区病，病媒蚊对于叮咬对象并没有选择性，一旦有登革热病毒进入社区，而且有病媒蚊滋生源的环境，就有登革热流行的可能。所以大家平时要做好病媒蚊滋生源的清除工作，了解登革热的症状，发病时及早就医，早期诊断，适当治疗，避免再被病媒蚊叮咬，就可以减少登革热再传播。您现在收听的是最关心你的高雄广播电台 FM94.3 AM1089。 大家好，我是陈淑芳，今年83岁，已经打完第三剂 COVID-19 疫苗。打疫苗前要吃饱睡饱，确定身体状况良好，长辈要请家人和照顾人陪同哦。打完疫苗请在现场休息观察至少15分钟，回家后继续注意身体状况，多休息多喝水。我是陈淑芳，请跟我一起接种疫苗，提升保护力。有政府，请安心。以上广告由行政院与疾管署提供。随时陪伴着你，你最好的默契，空中串联一起，分享点点滴滴。93.3，你最默契的电台。公共的事，你我的事。您现在所收听的是高雄广播电台与国立中山大学公共事务管理研究所合作制播的《公事好好说》。欢迎回到《公事好好说》，我是今天节目主持人中山大学公事所彭彦文。我们今天谈的是跟踪骚扰法上路，跟踪骚扰防治法。那我们今天请到的是妇女救援基金会的执行长杜英秋，在跟我们电话连线，还有这个高雄市妇女薪资协会的理事长杜海荣，两位来跟我们介绍以及讨论这个跟骚法通过它的意义。那我们刚刚已经介绍了跟骚法的它所谓8种跟骚类样态的其中4种，我们现在接着讲，像这个跟骚法的这个，它也提到不当追求，这个不当追求当然这个大家就很能理解了，就是你可能就是过度追求嘛，造成就是对方的困扰。然后妨害名誉，这个妨害名誉，这个海荣理事长可不可以讲一下，什么样情况妨害名誉也会变成跟骚啊？是，像因为依照我们刑法原本的概念呢，我们根于妨害名誉这个部分，我们可能有涉及公然侮辱罪，或者是这个诽谤罪，但是他并没有可能并没有在好，并没有如果这个行为人呢，他并没有在公共场所去辱骂还是怎么样的话，就不符合公然。好，那他如果也没有去做一个散布，他没有去散布就是对他名誉有害的一些事情的时候，他也不会是诽谤。那如果说是这样的话，原本可能他就可以逍遥于法外了。可是如果是我们跟骚法这一个的部分的话，他可能只要就是跟他讲说，那我要我可能想要说一些对你有一些名誉有妨害的事情，好，也就是说这个第三条，好，这八种行为类型，好，第7款的这个部分，就是彭教授您说的这个妨碍名誉的部分，其实它有一点像是在补充这个原本它可能可以逃脱在刑法之外，那在跟骚法这个部分呢，那它这边是它只要跟这个被害人告知或者是出示说我要妨害名誉你的一些讯息，还有一些物品，什么，可不可以举个例子啊？因为这样大家可能比较知道这是什么样，因为我听到说告知或出示有害其名誉的讯，是指比如说裸照吗还是什么？裸照这个部分的话，譬如说他可能会在这个照片上面做一些不雅的就是加注嘛，或者是一些文字，或者是说就是讲
跟讲说他是一个不好的人，嗯，或者是跟性有关系的这种的，嗯，所以就是他还可能还没有到散布或者是公然的一个状况，可是他只要跟这个被害人讲，嗯，那他就会变成说，只要有反复跟持续，那他就会有机会，哦，可以成罪。对，我刚刚好奇的就是说，他出事了，这个还要到反复这个程度就对了。对，他还是要符合我们的，如果只有一次的话，可能这个要件。对，好，对，那我们待会会讲到，就那这样的话，如果你要搜证啊，要怎么样，要该怎么做哈？是。那接下来这个还有一个是第七种行为是所谓通讯骚扰哈，那这也蛮好理解的哈，就是你用电话。传真啦，现在没有传真啦，可能就是 email 哈，电子通讯啊，或者是 line 啊，等等，是一直骚扰别人，一直发信息，这个我想应该蛮常、蛮普遍的一种行为。是，那在立法理由里面还有特别讲到，就是说，如果你是打无声的电话或者是空白讯息，这个也都可以包含在内。嗯，是，嗯。OK， 好，那第八种哈，这个是讲歧视贬义，好，这个他就是提到说你是威胁、嘲弄、辱骂、歧视、贬义这些言语或动作，这跟我们性骚法里面的这个霸凌啊，是不是也有点像？对，就是应该是说性别歧视这个部分，嗯，这个也就是所谓的歧视贬义，好，这个类型，是的，嗯。所以如果是在受到这种性霸凌的，也可以用跟骚法来强制立刻制止。好，因为性霸凌就是刚刚像讲的，在学校假设被同学霸凌，其实你也许持续性的，但是你如果去跟学校申诉，也许有时候那个遏止的这个来到的太慢，可能要经过一些调查啊等等的，但是不是就是透过跟骚法可以立刻的去要求停止。是的，没有错，在性霸凌的这个部分也可以把它涵盖进来，是的。嗯哼，嗯，好，好，那所以这个我们刚刚介绍的就是这个八种这个样态可能的跟骚的样态嘛哈。我得好奇说，像这个之前我们知道有一些歌手啊会被。因为刚刚讲第一个就是不当追求啊，或者是这种尾随跟进，有些歌手明星会被影迷歌迷这个一直尾随嘛，那现在他们这样子可以适用吗？银秋那个，对，基本上我们在线上，可能就是要看他的理由啦，譬如说他觉得他很喜欢这位歌手嘛，那可能就是可以用这样的理由来就跟性别有关的理由来申请都可以啊。然后第二部分还有一个是，他要反复持续，那还有心身胃部，然后会影响到他的日常生活跟社会活动。是，没有错，对，必须要有这些要件，没有错，对，所以就是要看他的理由。好，对 ，OK， 好，那这个我们在。这个月才一号才刚上路哈，那其实在不到半个月，就半个月的左右就已经看到很多县市开始开出这个告诫书了哈，所以其实我这边手边刚好拿到的是这个嘉义市的告诫书哈，找高雄市的还没有特别找到哈这个新闻，那嘉义市这个五张告诫书嘞，好，这包括说这个是其实都是。一个有三件是前男女朋友的哈，那两件是不当追求的，就是确实最大宗的可能还是跟这个追求是有关的哈。像这个一件是男子反复要求女方电话，然后女方觉得很困扰受不了去报案哈。然后这个第二件是男同事的关系，然后男方一直送礼物啊，写情书啊等等哈，要求约会啊，也是造成女方觉得非常。甚至到恐惧哈，那第三件是前男友哈，在社群媒体上放前女友的照片，然后写了污蔑的语句哈，所以这个第四个是前男友不满女友不接电话哈，然后破坏女友的车窗玻璃等等，就是跟踪的行为。好，所以像这种这些情况，其实确实看到说他很多是跟那个跟追求有关嘛哈。那现在遇到这种，如果说遇到这样的情况呢，一般其实不一定是女性啦，也有可能是虽然说八成的这个
情况发生在男性追求女性是没有错，但是也有可能是同性间的追求，或者是女性追求男性啊等等，是不是这个他们应该要做的第一个动作会是什么嘞？这个英秋，我想还是要跟各位讲说明一下，是说因为他是属于犯罪的行为哈，所以犯罪行为的前提一定要有一个犯罪，所以他可能对他任何的一些可能跟踪骚扰，这八个太阳的跟踪骚扰，他都要有一些证据。就第三条，你它包含是用人员啊、车辆、工具、设备跟电子通讯跟就是它工具的部分，那它要有一些证据证明是说它是跟踪骚扰，这是一个证，你不管是人证、物证，或是讯息截图，或是录影都可以，第二个是你要知道他是谁，因为它里面有一块会跟数位性暴力重叠的部分是说他透过网际网络。对，那有可能是对他跟踪或骚扰的行为。那刚讲是说，那可能会一些可能出示或告示有害机密的讯息或物品，比如说我们有一些被害人哈，就不断收到那个加害人说，哎，我已经把你的裸照传给谁了哈？那我已经传给你的同学啊、家人之类的，那不断的去就是让他产生一些害怕哈，那这些都是要有截图，而且知道是谁哈。那现在比较麻烦，就是网友匿名的话，对，不知道谁，或是可能打，或是有时候我们看到有些是打一些匿名无声的电话，或寄送的地址，我们之前接到一个寄送地址，根本不知道这个人是谁，那不断寄送来，然后也找不到那个寄送者是谁。那这样的话，等你要警察帮你开，就是警察要赶快去处理或书面告诫，因为他没有行为人，所以他需要一些时间来做那个调查。那如果没有特定的人，就是没有行为人的话，可能就需要花时间去找。所以，但是至少这是警方会需要做的动作嘛？就是警方不能说，因为你没有行为人，我不能受理。是不是？现在警方是没有不能受理的，他只会告诉你说你这个有可能找不到哦，那你确定要报案吗？好，那要不要给你备案就好。那基本上警方如果警方跟你说不会受理，通常这个几率是很少的。那请你考虑是不是真的要报案啊，如果找不到人的话。所以碰到这种情况还容易，对，你就要坚持说要报案。那他找不到人的话，这要怎么办？就是请警方要去找就对了。对，还有另外部分，可能那个被骚扰的人吼，可能也要帮忙找一下，因为是就是像我一些个案，他就会帮忙，就是可能去找还有哪些线索吼，可以提供给警方可以去找人的。那这种情况，其实之前也有一些朋友，其实有时候有碰到这种真的是匿名的，然后这个持续这样子寄这种让他觉得很骚扰，而且其实也到恐惧的程度的讯息。好，那这个时候确实需要警方去协助嘛，哈。所以在报案的时候啊，这边请教一下海荣哈，就是警方如果觉得。因为跟骚的一个条件是要重复嘛，对不对？重复施行，但是重复到底是要多重复才叫重复？如果警方认为它不构成，也不够多次呢？这个有没有一个比较具体的数字是可构成的？从我们的立法理由来看哈，其实它并没有去讲到说，一定是第二次吗？还是第三次，还是五次？好，他倒没有说有去设定这样的一个次数的问题。所以他我们的法条它包含的是比较广的，就是说反复。好，反复的话，它显然不是只有一次嘛。好，反复。可是如果持续这个概念的话，就有得解释了。持续的部分的话，那它会是一种一次吗？还是第二次之类的？所以我们可以用持续的这个概念呢，可以来去。来去说让他的这个比较不限定说他一定要反复好几次好等等的，只要可以让这个我们的检警单位认为说他是有一个持续的状态的话，我觉得这个部分就可以把它纳进来。当然我知道这个部分会有一点
就是没有一个很一定的标准。对对。但是有的时候没有很一定的标准的时候，这个时候反而可以让我们的监警有空间可以来去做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解释。所以我们的法条它参考在外国立法例的时候，它其实是有的外国立法例它会说是反复，有的会说是持续，那我们其实都是把它含刮进来这样子。嗯哼，是是是，所以他就是说我只要觉得这已经很多次了，或也许或是第二次了或第三次，我还是可以去尝试，就是去警方那边报案。对，或者是说可以从他的这个行为来看得出来，其实他就是已经宣示了，就是说我不会放过你。好，或者是说我一定会持续做这件事情的话，其实呢我会认为，我个人会认为其实也可以把它含刮进来，即便他只是第一次跟你讲这种话。嗯，所以这个就是说我们法条在规范的时候它是一个比较广的一个概念。嗯哼，是。所以你去报案的时候，如果就是说刚刚说警方现在不能不受理，是不是？是是是。嗯，那他如果觉得这个说要备案的话，备案跟报案的这个差别，就如同英秋所说的，就是说我们还是坚持要报案，因为报案之后他就必须要有一个调查的一个结果。嗯，对。那备案的话他就等于是说后续的状况他也未必找得到人，好，那他就在警方的这个系统里面的话，他就比较不会有一个我们类似叫做是成案这样的一个概念。好，所以刚刚英秋他是建议，就是说我们尽量会要求说警方他能够受理我们的案件。嗯哼，那因为现在目前的话报案这个部分的话因为媒体我们的非常的发达嘛，所以警方呢在目前如果我们要求说一定要报案的话，不要只有备案的话，基本上警方他不太可能说会去拒绝你。嗯，好，所以其实我们的立场就是被害人他去报案的时候立场很重要，就是一定要坚持，那么警方他就一定会受理你的案件。嗯，是。那报案之后呢，就是说你可以在什么时间内，或者是说得到什么样，立刻得到什么样的保护呢？这个英秋可不可以哎，帮我们说明一下。他们警政署有针对如果有民众要报案，针对跟踪骚扰来报案的话，当然会做那个立即的调查嘛，哈，然后看看是不是有符合，然后会分两条线，一条是直接申请那个书面告诫，一条是走刑事的告诉，就是告对方那个就跟踪骚扰罪这样。嗯，好，那如果是因为有些人想说啊，我不要走刑事，刑事太麻烦了，那他初犯或就几次可以想说透过警方的书面告诫就可以了，那他可以说他暂不提告，六个月暂不提告这样子。那当警方受理之后，就会到家防官那边去看要不要核发书面告诫。好，那有没有核发的话，那个被害人都会知道，因为如果有核发的话，好，那没有核发的话，那个警方会给公文给被害人说他核发了，因为之后还要申请保护令嘛。嗯，所以他就可以针对拿到核发的公文，然后就去，如果在两年内再度骚扰跟踪骚扰的话，他就可以去申请保护令。好，所以被害人是知道有没有核发的。所以还会有没有核发的情况是不是？有可能会没有核，那没有核发有可能的，就是可能在什么样的调查的时候可能没有找到那个被告嘛，哈，就是骚扰者嘛，跟骚扰者，那另一部分可能证据力还不是那么足够，那因为你要给他一些所谓行政法或警告而言，你要有一些证据之类的，那有可能会有没有核发的一些状况也是有的，那如果像这样的话，他是可以提那个我们所谓那个救济的管道，那可能就到那个透过原警察，那去提出救济管道，那会由妇幼队那边来做一些审议之类的，还救济的一些机制。哦，所以一就是说，可能是十天内，是不是？是先由警方判断，没有说没有说十天内。哦，因为我很可惜的，我们在立法当时，其实当时我们
很多的民间团体也都会要求说希望能够有一个期间的限制，比方说72小时，那警方就应该要开立这个开或不开就要告诉我，是就是72小时，但是很可惜的没有通过这个规范。好，所以目前的话我们的这个书面告诫是没有一个期限的，但是就如同刚英秋所说的，就是开或不开，发或不发，其实他都会通知。那如果说你想要救济的话，就是10天内，那我们可以去做一个异议的动作，是这样子的。所以是我看到这个十天是指他发给你之后，如果他发给你是我不去书面不合发书面告诫这个通知你，那你觉得很奇怪，怎么会不合发？你可以在10天内去这个向上级警察机关异议。是的，那可是。在这个就是说你去报案之后，其实你要等多久才能得到这个核发或不核发这件事是不知道时间的。这所以可能也是这次立法可能比较大家觉得还需要加强的地方。是的，是不是应该至少要有一个受理跟回应的期间嘛。好，那英秋，我们在这个立法中除了像这样的就是说这个觉得有点可惜的地方，还有没有什么其他这个未来这个跟骚法可能有进步这个修改改进的空间的地方呢？我觉得有可能就是刚刚在讲的是说他如果有没有合法他的后面的施行的状况怎样，我觉得这部分也要去做理解的。然后另外一部分是说我们要看现在的书面告诫他合法的效果是怎样。好，如果按照我们之前在讲的是说一些人可能他不知道他的行为是犯法的，然后可能透过这样的部分，其实很多犯罪行为是可以降低的哈。那我觉得这个法很大的作用是很大的宣示的效果。以前我们都很羡慕什么101次求婚啊，或是不断追求就会打动人家心之类的哈。那透过这个法的话，其实就让一些人知道说这些的行为其实是不对，是一个犯罪。那最后一页我觉得是要讲到后面的那个就保护令的执行啦、保护令的执行有可能还有后面还有很多的一些问题要去做一些处理，包含是它的核发的一些保护令核发的效果跟执行的一些状况，那是不是可以真的符合就是大众的需求。他这个保护令的部分我们也想了解一下，就是他今天如果你核发了书面告诫就是提醒你现在不能再继续你这个骚扰行为，但是他又再犯的时候，你就可以去用这个证据去要求保护令去核发嘛。那核发保护令对去申请，那个保护令有没有一个时间说可以多久下来？有2年。不是，我是说会核给你核下来给你，就是你去申请目前是没有看到，可是在家庭暴力防治法面的保护令，他们的像通常保护令他们是有那个时限，就是平均会要求那个法院法官要什么时候开始核发，法官有办案期限这部分就是还没有，应该很也有紧急，他这边有到这种紧急保护令吗？紧急的话是4个小时哦。原则上是4个小时，可是平均是没有到4个小时啊。是，这是家暴的保护令，这是家暴的部分，但是跟骚的有这种没有紧急保护令的规定，因为有书面告诫了，所以没有紧急保护令。对，那如果很紧急的情况之下，那个警方可以同时帮忙申请。那个保护令跟书面告诫，检察官可以同时申请，这是没问题的。好，那如果保护令都下来了，对方又还是再继续骚扰，就可能会等于是犯罪行为，对，是也是一个罪。好，所以我们大概了解了好的整套这个法令通过后，其实他你可能现在这个以前。可能只是一个犯法律的行政的行为，现在是犯罪的行为，而且就是会有案底的。好，所以其实大家对于这个可能的这个追求行为会造成，或者是骚扰行为可能会造成这种变成犯罪行为，要有更有警觉了嘛。所以在这边是不是我们从这个
提倡这种性别平等的角度啊，我们对于未来会不会对这种追求行为或者是情感互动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或者是我们会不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建议呢？这个海荣这边，理事长这边，是我们在这个过往就是办理性骚扰的案件的时候，其实就有很多这种不当追求的一个案例存在。那其实很多就是直基于就是我们的情感教育的缺乏，在过去呢，在这个部分可能在教育体系的时候，我们大部分的人都不太知道怎么样去追求别人，好，那也不太知道说要怎么样处理被追求的问题。那其实在我们很多的行为人，性骚扰的行为人，其实他们对这个部分他们也都比较没有一个概念，就是说他们没有意识到其实这对别人是一个很不舒服很不愉快的一个感受。那在他们的立场，他们会觉得我就是喜欢你，那我要追你，我的利益是良善的，所以他们的想法是我没有恶意。这个部分的话，就是其实就是我们情感教育将来要继续去推动的部分。是，所以他有一些人会抱怨说，这个就我人丑就性骚扰，这个人帅就大家就接受，是这样，是会不会造成这种解读呢？我倒是觉得应该有的人会这么说，但是呢人丑人就是或者是帅这个部分的话，重点应该我觉得有点模糊了，有点模糊了这个重点的。其实就是说当下如果说这个被害人，他如果觉得他已经明白的表示说，我已经不愿意接受你的追求，我是感受不舒服的，那在这个时候你还持续这样做的时候，其实他就是一个性骚扰的行为。好，那其实在我们的跟踪骚扰的话，我们要去强调的就是说这个已经不是原本行政处罚的范畴。如果你符合我们这八种行为的话，其实我们会对你有更严格的一个介入或者是一个处罚。在这个部分的话，其实我觉得对于有些故意要去一直去违反，然后即便你跟我说你不愿意的人，我还是持续去做，这一些人其实会有相当的一个警惕。是的。那英秋这边呢，有没有什么一些建议？就是说，会不会在这样的法令之下，大家不知道要如何互动，或者说他会不会怕说，我这样追到底是不是对的？会不会干脆就是都不要有任何行动啊？这好像又有点等于是让大家的这个互动人际社交的能力越来越好像有点绑手绑脚。这个时候你要怎么样看待呢？英秋，我觉得没有那么严重啦，其实他整个样态或一些犯罪行为其实都写得很清楚嘛。对，那原本你去追求人家，人家就是不喜欢你嘛。而且他是说反复实行的施行的，让他心生畏怖。他是有一些条件的，不是说啊你送他三次的早餐然后他也没有说不好，他也没有心生畏怖之类的话，他根本也不会有这样的就是提告的一些行为出来啊。那我觉得是有点扩大的解释啦。那这一部法很大部分是说，有些人会有人说啊，女孩子就应该怎么追啊，男孩子就要怎么追齁，那有些会用强硬的方式来对他，甚至有可能会要强掳他，或是可能要强行跟他发生性行为之类的话。我觉得这就是造成一些不当追求或不受欢迎的一些行为。我觉得会让大家更学习到怎么去做比较友善或是平等对待人家，你不要用人家不喜欢的方式来去追求啊，而且你的追求方式还造成他害怕恐惧跟伤害，这就不是一个追求行为，这是根本是一个骚扰跟通过骚扰的行为。我们之前有遇过，就是我爱不到你，我也要毁了你，这样的行为。那大家觉得说啊，他很可能爱他很久，可是你爱人家很久，人家不爱你啊。对啊，那没有办法制止你，只好用这样的法律来制止你，告诉你说你不要再追他，你再追他这就是犯法的行为，所以会有书面告诫。这个就是类似这种提醒，而且你违反书面告诫也没有怎样，他就是告诉你不要做这种事情。对，所以也不是一些处罚的机制。对，没有那么可怕。对，告诫就是很好的方式，告诉你说你要停止哦，你这个行为已经造成一些人家的一些就心生畏怖了，一种犯罪行为，不要再做了。好，对，所以我觉得这就不要太扩大解释啦。
对，然后造成一些恐惧，真的没有那么就是。没错，在这个法治施行之后，其实也是一个学习怎么样能够更尊重对方的、了解对方意愿的、表达你的情感的这个方式啊，而不是当真正表达不当或真的那么没有自觉的人，有一个书面的警告，那你至少应该就可以到此为止。好，所以这是跟骚法的这个利益哈。好，那我们今天很谢谢两位来宾呢，跟我们介绍讨论这个跟踪骚扰防治法。好，那这个也谢谢大家收听《公事好好说》，下星期一，下午5:30，请大家继续收看收听。好，我们再见。《公事好好说》节目由高雄广播电台与国立中山大学公共事务管理研究所合作制播，每周一下午5:30进行到6:30。谢谢您的收听。